天应该吃些什么东西。没错，我们今天用这样用直接用教育的方式，让你们直接看到四道秋天的好料。第一棒，来欢迎詹姆士。我们今天呢准备的都是一些秋天的一些非常精彩的食材，所看到了黄鱼、丝瓜、栗子、明虾、柿子、柿饼啊，这些呢都是我们秋天可以吃得到的。丝瓜和黄鱼带来的菜名叫做咸蛋丝瓜黄鱼。哦，很直白，这么直白，就在桌上，咸蛋丝瓜黄鱼。OK， 蒜姜咸蛋丝瓜黄鱼。加了两个字，就这样哎。加蒜姜是，他就完成了整道菜。我在这个地方，我会把黄鱼先煎单面，那因为它要大火煎，对，然后煎完之后翻面之后的丝瓜那边处理完倒进去，稍微煨一下，它会变成有点像白汤的样子。我们只有五分钟完成这一道不可思议的内容，准备咸蛋丝瓜黄鱼，计时开始，希望五分钟啦。这边黄鱼做处理，通常这样直刀再砍进去的原因是什么？它吃的时候会一整片，方便，对。一般家庭妈妈用的时候也可以这样用吗？当然当然当然。哦，我们有些朋友看我们节目的人会这样做了，会学起来。他说：“哎，怎么会刀向下到了？”对，然后要这样子。哦，而且很容易入味，容易出味。丝瓜很保水。丝瓜其实很有趣，是在台湾已经到了一年四季都会有了。对对对，那唯独它没有产的是夏天的两个月，在大树那边的话，因为太热，所以他们不种。哦，咸蛋两颗。咸蛋两颗，过在一起切哦，不用分开吗？真的也没有必要完全分开哦，因为你是做金沙，对对对，而且它也没有切的，所以这个是咸味的来源，对，蛋那有油啊才会香，好香哦，就它那个整个的蛋黄会起泡，金黄，面面泡泡的感觉，有起泡泡了。丝瓜来了，对啊，丝瓜直接拌进去这样很好，只有丝瓜只有黄鱼没起来。然后就姜蒜，嗯，其实对很多人来讲，做菜就变简单了。不是说只要煎单面吗？对啊，因为这边还没好吃，而且一定好吃。这个步骤感觉可以学起来，真的。然后这边你把姜放进来，哦，一点点而已。然后蒜放进来，各一汤匙就够了，够够够，因为你不要味道太重，抢走了。哦。然后这边倒。哇，那这个时候就把它盖起来，让它焖，焖到鱼全部熟了，这道菜就好了。倒数最后一分钟。你们会做菜吗？不太会，这种不会，都没有做，这种不会。但是我觉得算简单的，不会的，这算简单。这个真的太学起来，这个算简单，还是搞大一点，一锅从头烧到底。也没叫你干嘛，只是个鱼翻面而已。对，下姜下蒜就这样子而已啊，好像对吧？然后再来就是鱼翻面，如果说你是不粘锅，你拿一个铲，像我刚刚这样，把它慢慢拨起来，拨到上面来，放个不用这样拿起来这样翻。哦，对，那为什么翻一次？另外一个原因是，它现在煮的已经很软烂，你翻第二次它就容易破，那不然你就不要。黄鱼肉特别细嫩，对对。哦，还有白胡椒，白胡椒一点点，因为增加香味，然后来一点点的香油，香油，哇哦。你就可以准备哇！那你要放它的时候，你横着放比较不好，你可以稍微咬它一下，它会转身，有没有？有啊。对，然后就把它放进去。哇！准备一个大菜了，对，完成了。那汤也可以喝，是很棒的鱼汤。这汤我可以续碗，真的是太好喝了。哇！对。它先煎的焦香焦香，然后都红掉，然后也都一直泪汪汪。你的鱼是刚刚好熟哎，刚好吃瓜好吃。怎么就是想吃？它瞬间就鱼根本不用咬就下去了，真的好美哦，好红美哦。哦，然后那个完全是自然的咸蛋的咸，对，没有放任何盐巴。嗯，对啊，没有放盐巴。用力，掌声鼓励。